3条人命啊，梅姐！怎么是3条呢？如果判了，钱新良肯定是死刑，那死者到底是谁？于三花是死是活，咱们都不知道呀。小夏，这个案子是我在这儿忍了3年，好不容易接到的一个像样的案子，我非常重视。我知道，所以我更想帮您。你怎么帮？让我退卷吗？咱们俩现在的分歧太大了，上了庭也审不好，还让别人看笑话。这样吧，你去找找庭长、院长什么的，让他们裁定，看看谁去谁留。只要领导说了，我绝对服从。梅姐，咱不至于你走我留，非此即彼吧？至于，这才是对我们俩充分的尊重。你去不去？你不去，我去。好，我去。小云啊，哎，我看这个案子啊，就按检察院送来的案卷办，不要节外生枝。院长，你的意思我明白，你的正义感我很欣赏，但是院长，咱抛开正义感不谈，咱就聊现实问题。哦，如果这个案子留有余地的话，不仅解决不了舆论问题，还会给我们带来隐患。宋晓光精神病的幌子，明眼人一看就能看出来。如果现在我们让步的话，外边传的可都是全能通天的闲话了。但是院长，如果我们严办，不仅能保全我们中院的清誉，还能为类似的相关的案件立池定规。如果顺利的话，那当然是院长您作为掌舵人领导有方；如果不顺利，您放心，我一定做好签字留痕的工作。领导一旦问责，我第一个站出来。院长，其实就是一句话：承则包青天。如果现在把那个丧心病狂的人放出去，您之后免不了给别人擦屁股。哎，什么擦屁股？文明点儿。你说的这些呢，倒也有些道理啊。不过呢，要是我们现在公然的去挑战这件事情，是不是不太合适啊？会分析形势，有政治敏感性固然好，但要是没有什么好的办法，那院长，办法其实是有的，要不我也不会来找您。小菊啊，哎，你来这儿几年了？3年多了。那你说说吧，办法。好，今天做的不错，馅儿包的还行，好吃，你尝尝。丽慧啊，接下来有什么打算？不打算拿个博士啊？我只想考您的博士，行吗，先生？太好了，欢迎你来报考。来来来，说定了啊。哎，不过丽慧啊，我有个小小的建议啊，读博士，咱就别在职了。恐怕还是要在职，而且要过几年再回来工作。那也行。怎么，有男朋友了？不是，是我工作调动了。啊？去哪儿啊？我过几天就要去西乡检察院报到了。哦，那也好。下到省检察院锻炼，也未尝不可。还要再往下，别山监狱当驻检检察官。哪儿？监狱？这谁的主意啊？谁定的呀？这不是缺德吗？你一女孩子去监狱干嘛呀？老周，不都是你学生吗？就那谁，还有那谁，你去问问他们。
丽慧犯什么错了？他们这么发配丽慧？不是发配，你是娘，是我自己要求的。是受什么委屈了吗？跟谁都没关系，是我自己决定的。那说说你的考虑。我的没那么复杂，我就是觉得，我一毕业就到最高检工作，一点实践经验都没有。前些年还没觉得怎么样，这2年越来越觉得要把之前的课都补上。那也没必要走这么远呢。哎呀，师娘，既然要去基层，就去最基层呗。傻孩子，你想的太简单了。你走得那么远，你还回得来吗？我没想过。丽慧，咱不能这么由着自个儿。师娘，您别这样。行行行，吃饭吃饭吃饭。不错不错不错，不错，跑起来跑起来，加油！脚底灵活一点的。怎么，专程来感谢我的？也不专程来，就谢谢你上回帮我。也还有很多问题没有问，想着这次来再问一问，但是跟那个案子无关啊。那我有义务答吗？我不管了，我问了。第一个，你的腿是从幼儿园开始就这样吗？上次有个人这么问，我拿了一杯水泼了他一脸。你知道我没有恶意吗？小儿麻痹，3岁开始的。第二个问题，你每天坐在这儿看他们打球吗？我是他们教练啊。你是他们教练？虽然我连投篮都不会，但我懂战术啊。哦，而且我会鼓励他们，他们都听我的。我们队在附近几个大院还没有对手呢。你也会打篮球吧？那上回不看着我吗？我是我们学校校队队长，学生会主席。哦，干部，天之骄子。这么厉害？那怎么分配到我们这个小地方来啦？分大错，分配有猫腻。别的我不知道啊，反正我根正苗红。走。大球。啊？大球，慢点。干嘛？来。你试试，你就这么拿着，投的时候你就这个手扶着，然后这样屈臂，最后发力的时候中间3个手指压的，你试试。那我来了啊！没事，第一次已经很好了，不着急，慢慢来。不着急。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再来一次。李慧啊，做人生重大决定，可能会冲动，但千万不能有意赌气啊。先生，我没有赌气，我就是对自己不太满意。越是想表面上维持尊严，越是显得虚弱、惺惺作态。先生，您放心，我做这个决定，真的不是要给自己言苦情戏，我是真心的想要改变自己。那好，那老师支持你，
我一直觉得，审判员和检察官应该是这个世界上门槛最高的职业，因为他们裁判的是别人的人生啊。一个人格不独立、内心过于自卑的人，确实没有办法成为一个合格的审判员和检察官。我们的工作意义和价值是保护那些普通个体的生命和尊严，为整个社会提真善。想想看，还有什么比这个更有意义的吗？我一定会成为先生您说的那样的人，一定。北京火车站乘车，本站竭诚为广大旅客做好出行服务。候车期间，请自觉遵守车站规章制度。打电话。哎，啊，回了1块，没回3毛啊。好。哎，你好，沪0487，姓于，急事着急回电，啊。师傅，这附近有什么适合请客吃饭的地方吗？啊，有，看见上面没有？粤菜、生猛海鲜，倍儿有排面。我跟你说，就这一个龙虾呀，就够我卖3个月报纸的。有评价一下这地方吗？小伙子，办事儿吧，还得是粤菜有排面。我等电话，来了你跟我说一声，边上。哎，好。哎你这个清蒸这个鱼能不能捞一条小一点的？不好意思啊，先生，我们这儿的鱼最小的都得有3斤多。不是你3斤，我俩也吃不了。哎呀，行了，别点了，我不爱吃鱼。那酒呢？喝什么酒？这个。你别这个了，喝不了，下午上班呢。行。行吧，先这样。啊，好，谢谢。幼儿园啊，这一顿饭得好几百呢，你怎么的不过了？请人吃饭不得有请人吃饭的样吗？存折都拿出来，喝点茶。厅长，他还不如小孙呢。他说什么都是对的，我说什么都是不对的，这凭什么呀？就凭他是名牌大学毕业的吗？那我也是东都政法的呀，厅长，您不也是吗？是。反正这个案子呀，我肯定是不能退卷的。哎，小夏，在这儿愣着干嘛呢？没事没事。咱有点误会，今天把它说开呗。我跟例会的事情，其实没有那么……哎呀，行了，别说了。确实跟我也没关系，但是我作为律师呢，多多少少有点打抱不平的性子。而且都过去了，我那天说掰了也都是酒话。行。张那会儿不在最高检了，去西江，知道吗？怎么的？这事儿我真不知道，还是因为之前的事。哎呀，你多重要啊！怎么谁都跟你有关系呢？人家有自己的志向，不行啊？行。你怎么？你这次来专程找我，请我吃饭呢？专程找你。哎呀，有案子想。请你帮帮忙。幼儿园，你怎么的？不想穿这身制服了？
我觉得你得留在这个案子里。但是我现在跟梅姐矛盾激化了，她等不及自己去找庭长，估计想把我调走。那你就别激化矛盾，你跟人服个软，说说好话呀。为什么呀？你这么坚持，你是觉得他错了，还是觉得人命关天不能马虎？说实话，都有。你要是想证明他错了，那你退出没关系，因为这事本身就没有意义，而且他对与错你说了不算，得交给时间。可能到最后他根本就没错，是你想多了。我觉得你误会我了，就是因为我不知道答案，所以我不想草菅人命。如果你是不想草菅人命，你就得想尽一切办法留在这个案子里。现在中国的刑事审判还是以侦查为中心的，如果在侦查阶段没有解决的问题，你想靠在庭审上审判长来力挽狂澜，那基本上不可能。而且这样对当事人也不公平，太危险。这样子啊，钱新良得好好找个律师。他现在倒是有指派律师。这种案子，你觉得指派的律师能帮上忙吗？不知道。你要是想留在案子里，你听我一句，回去跟人好好认个错，哪怕说点假话呢。不是，那虚与委蛇谁不会啊？我就是平时懒得装。你懒得装？嗯。你跟我就别装了，你要不你先练一练，你就跟着我练，你说点假话，平时说不出口的。来。嗯？说啥呀？你就当今天是约会，然后你要跟我表白，你说吧。一句说不出来。幼稚。哎呀。明白了，想要揪出来主犯宋晓光，你得找个敢下嘴的律师，给那些小喽啰们辩护，替他们鸣不平，闹个判决不公，你们才能名正言顺地提出重新鉴定，是吧？行啊你，不会是你啊？这小算盘打的，给宋晓光下套，拿我们当枪使，然后你们谁也不得罪，好处全收，风险没有。判了宋晓光，你是为民请命的包青天，那官司打不赢呢？不然打不赢代理费你别拿了。哎呀，你快得了吧！我们的元老三代童子啊，打这种官司挣的都不够这顿饭钱的。那怎么的？答应元律出马了？没有啊。等等。你刚才说那个代理费多少钱？我打听过了，其中一个被害人的家属是做生意的，家底挺厚实的，能拿出不少钱。他闺女就是宋晓光害的，最后跳江自杀了。哎呦我们这个不是奔着钱，有的时候正义挺昂贵的，是吧？我们律师也得生存吧。我跟你说啊，这个案子呢是上过庭的。那些从犯有自己的辩护律师，如果要换辩护人的话，有点困难。但也不是没这个可能。如果你们要接这个案子的话，你们就得从被害人的民事赔偿这个点作为切入口。
位穿西装的先生已经把账给结过了，这个还给您了。哎，你帮我把这打包一下。好。先走了。好。来，快，包子、米饭、馒头啥都有啊，现蒸的包子。老孙啊，哎，陈警察，来，吃个饼，吃个饼。他家怎么又重开了？他小舅子接过来做了，尝尝。我真不吃。那你家也重新开呀？你这摆摊干嘛呀？我哪有那个精力？家里人都那样了，我也没有本钱。尝尝吧。我今天来啊，是这个事儿啊。这我们单位啊，大伙儿凑点钱，所有明细都在里边。你先拿着，给老婆治病。现蒸的老香了。不行，这钱我不能收。我只有一件事求你，赶紧把他们送审，早点研判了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我明白，但是治病要紧，别的你先不管。不，这。咋了？我妈不见了。你骂人呢？啊？有绳子不用，不要你干啥行？哎，你打孩子干什么？说，你说呀！我可能实在太难受了，那绳子绑着多疼啊！我不知道疼啊！行了，你先想想老婆能去哪儿，好不好？我怎么知道她去哪儿了？你当我认识？小墩子，我跟他一吵架，他就往河边跑啊！走。淑珍，妈，淑珍，哎，小美，这是不是你卖的鞋啊？我妈倒是有这么个颜色的。那她今天有没有穿啊？我不记得了。喂我要你干啥使？哎，这是不是？好像是。崔先生，我不会游泳。你快喊人去！这人就在那儿。好，你快，别让他飘走了。淑珍。
的，情况我已经了解了。陈店长，谢谢你，谢谢你救了我们全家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们家摊上这个事儿没完没了。今天差点把你都搭上。没事吧？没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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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事。谢谢。梅姐，你又在食堂打饭吃啊？不回家做点好吃的？一个人懒得做，做了也是一个人吃，瞎折腾。我丈夫死了，娘家也不在滨江，我也没什么朋友，我的人生可能就这样了吧。喝水。梅姐，我回去想了想，还是听您的，暂时不退卷，正常开庭审。小夏，你说的是真的吗？小夏，太好了！不是，这是怎么了？是有人劝你了吗？是警长吗？但是梅姐，咱们能不能商量一下，到时别立即判，咱们下来仔细斟酌，谨慎判决，尽量万无一失，行吗？行，太行了！你要早这么说，咱俩就没矛盾了。哎呀，小夏，谢谢小夏，谢谢你啊！你从北京回来的时候，去稻香村，给我爸带一点鸡蛋糕和桃酥，他就爱这口。怕时间来不及啊。行啊，马上完成任务。这还差不多。给你加分，傻子。知道。你去过北京吗？我小的时候去过，我爸出差的时候经常带着我去。喜欢吗？还行吧。早点回来。接一个。小朋友看着呢，看不着吗？看不着。说好像有事说事。我这忙不过来了，有一个案子，你帮我接一下啊。不接。哎，你问都不问你就不接啊？我那一堆事儿呢，飞速那边一堆业务，史奈尔集团法顾，那安岳结美元，我是不是得挣钱支持你正义事业啊？陆啊，咱们律师那官司不能只为了打钱呀。不是你律师打官司不能只为了钱呀。原律咱早就分好了啊，您接免费的官司，我得打挣钱的案子吧？我这也挣钱啊，我这也挣钱。你这多少啊？200可以了。一个村支书恶霸使用暴力，长期欺占村民土地。不接。哎，你200块钱怎么了？2个月工资啊！哎，你不接你，
哎，谁呼我？小陆，我。哎呀，我说我这2天怎么老打喷嚏呢？少贫嘴啊！我这有个案子，能不能接？跟余管远一出啊？他也找你了？宋小光？不是，我这不是宋小光，是钱新良。玲玲，你有事说事儿。有案子。我这很忙，我这很多案子，那你的案子我也不懂。哎，这案子你擅长啊，而且还挣钱，这个数。多少？3000啊？你看你能不能有点起子呀？怎么没起子？我这3500，我4个案子3500，你还3000，你来找？你这话你咋想说出来的？你4个案子3500，你那没我一个零头多呢？什么不顶你一个零头？可是我4个案子呀，我4个案子我才3500，而且一个比一个难打。怎么了？不是你4个案子，你算的哪头账啊？我算什么哪边账？4个案子一个比一个难打，30多个民工，200多个村民和一个民办教师都等着我帮他们伸张正义呢，才3500，值不值得？你还3000，你来找我？你以为我现在我还是200啊？那我换个说法啊，一个横行不法多年，残害了几十名妇女和少女，家里是有高官背景的衙内，凭着一张精神病鉴定就能免于被起诉，逃脱法律制裁。全市几百万人民就盼着您袁大律师出马，把这个恶贯满盈的王八蛋给揪出来呢。西方有句谚语啊，法律是张蛛网，粘住小虫，冲过飞鸟。袁律，您说这样的事儿，咱能容许他在我们社会主义的中国也发生吗？咱能容许吗？这种人咱们该不该抓他？你接着说。您说这案子紧迫不紧迫？刺激不刺激？我说完这些，您馋不馋？想不想接？你接着说。我还怎么接着说？这一个恶霸残害了几十名女性，然后仗着家里有背景，完了整了一个精神病的鉴定，然后就没有拿他的。你这案子多少钱？你刚才说我那还不如你个零头呢，你到底多少钱？3万。3万。行，我袁一方也要给自己证明一下，我打官司也能挣3万。不是钱的事儿，正义无价。你别给我扯这个，你去把案卷给我拿来。那我现在手头几个案子了？北京的，哎，去别山啊！检察官，你是不是就叫张立慧？哎，那对，走，走。你干什么呀？你谁呀？你叫什么名字？你有工作证吗？我接你的呀。工作证。我知道你从北京来的，上别山去，你还是个检察官。咋了？不信我？
我是看着不像好人。嗯。刚来呀，都觉得新鲜，2个月之后都闹着要回去，1年之后啊，都在那儿哭喊着：“我这一辈子再也不来了。”你是说谁啊？说我接过的所有的人。你是得罪领导了？没。失恋了？没有。好，那你是图补助来的。别山这儿的补助啊，确实比其他地方都高。那你家庭负担重啊？我没成家，也没有家。啊？那你姑娘家的，你跑别山干啥去啊？工作。工作？去那儿没有工作的，全都是服刑的。墙里边是无期徒刑的，墙外面是有期徒刑的，起步3年，谁能熬得住2年呀？就是这个狠人，一般1年都要求换岗。那个监狱啊，其实根本不用人看守，没必要。为啥？2年前翻墙跑了个犯人，找了5天找着了，尸体，离监狱还不到500米。为什么呀？他腿受伤了？迷路了呗，鬼打墙了。最后啊，他是渴死的，鞋底子都磨破了。其实啊，他就在监狱附近戈壁里转圈圈的，5天500米。没事儿，姑娘，你到了那儿啊，老实待着，别乱跑。熬够了3年，那你去哪儿都能适应了。再见到谁，都跟见到亲人一样。到了。哎呀，辛苦辛苦辛苦！哎呀，真辛苦，这么大老远。郭叔，哎，人给你带过来了，你验一下，1个连件都不少。路上他们吓唬你吧？他总跟别人讲，一个越狱犯3天跑了5公里。不是5天500米吗？啊？嘿，你小子没改姓是吧？这位就是郭叔，你们是3年有期徒刑，他是无期徒刑。郭大姐，住监检察官，在这干了20多年了。这帮小子净编排我，说我判了无期。小张是吧？张丽慧，对啊，欢迎你。师傅好。哎，别叫师傅，叫同志就行啊。哦，谢谢。就是文件和药。好嘞，好嘞，好嘞。那限期，今天晚上就住这儿哎。我可不想在监狱住上1宿，我会镇上。行行，走吧走吧走吧。行，姑娘，多保重。你路上慢点啊。哦，好嘞。我自己。哎，来，我帮你拿来。谢谢师傅。哎，走，哎，别叫师傅。走，来。再道别，时光也。样的梦，守候。有。
昨夜。